用占星术揭开事物的神秘面纱。大家好，这里是星象探世界。我们可能会发现，19岁的时候怀揣许多梦想，35岁我们会意识到想象与现实的差距，并且了解积累的重要性。在40岁的时候，我们开始知道取舍。50岁，我们学会了顺其自然，开始真正为自己的生活而努力。70岁，我们学会了忘记痛苦和过去的烦恼。80岁，我们深感生命的有限，更加珍惜当前每一刻。不管你是来自哪个背景、地区，或者此时的你正处于哪个人生阶段，如何过好这一生都是逃不开的课题。首先，我们来谈谈什么是好的一生。好的人生是一场独特而丰富的旅程，定义因人而异，而且不同的大运、年纪，我们对人生的观感也会发生变化。但是其中最关键的是，终其一生，盘主对人生的满足感和较少的遗憾。那么这可以体现在个人内在的幸福感、外在的成就以及良好的人际关系。积极心理学派关注的就是这种内在幸福感，强调积极情感和个体的人格发展。如何过好一生虽然是很宏大的课题，但是其实有迹可循。那么这期节目我会以占星的视角来谈谈如何经营好这一生。这里要引入宫位的概念。我在思考宫位的时候，发现它对我们人生的规划是有很好的启迪作用，因为它几乎涵盖了人生中最重要的所有方面。每个宫位都是人生中某个领域的经验，可以告诉我们可能会有的遭遇，不只是在外部世界，也是我们内在情境。宫位也是一个生命的过程，我们会在不同的岁数逐渐开启某个宫位的深度体验，对人生的律动产生新的觉知。在现代社会，我们会有形形色色的人生选择，比起我们祖先，也会拥有更丰富的人生体验。根据我的咨询经验和《人生的12面相》这本书，我们就来介绍一下宫位里面所蕴含的人生元素。首先，上升点从我们诞生的那一刻开始就产生了。上升点是我们的出生以及如何面对人生的方式，比如说我们想要按某种方式来生活，我们的行事风格，如何融入周围环境，以及我们自我保护色，这都是上升点的含义，也是我们所建立的自我认同。首先，我们要有对自我的认识，它可以成为我们个人的标识、处事风格、与他人互动时候的底色。强大的一宫会带来一定的独立性、抗风险能力以及强大的能量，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活出自己想要的人生。这也就是玄学里面经常说的，这个人命很硬，在逆境中翻盘能力以及在顺境中行动能力都离不开一宫。那么他的对宫7宫就是会让我们知道如何去察觉他人，我们会从中学到自己独有的处理亲密关系的方法，以及投射到伴侣身上某种期待，自己身上比较缺乏的特质。在这个领域，我们会经历他人的重要性，获得亲密关系中独一无二的体验。说白了，就是我们会从中学会如何和他人相处。这个他人可以是你的另一半，或者说是你生命中形形色色重要的人，他们都会在你的生命中留下一抹色彩。那么2宫被称为财帛宫，和它的对宫8宫一样，都会让我们关注价值、财产、金钱以及各种可见不可见的资源。2宫更多是看得见摸得着或者比较具象的财富资源，而8宫更像是眼睛看不见的冰山下丰富的资源。2宫就像是我们篱笆内属于我们自己的土地、草木和房屋，而8宫呢，就像是篱笆外的世界，可能会有很多森林小动物，但是也会充满了未知的风险。对于大部分人来说，2宫就是代表金钱，或者说自己所拥有的东西，也可以是某种定义个人价值的指标。比如说水星2宫就会比较相信知识会带来财富，金星2宫呢本身就是很享受追求金钱财富的过程，也会相信艺术天赋、情商、外表美貌这类东西本身也是一种资产。2宫可以说是与生俱来的财富，我们和财富的关系，或者说我们对物质世界的态度。2宫的重要性就在于它掌管了我们一生的财路、口腹之欲，乃至在尘世间的物质积累。那么它的对宫8宫是凶宫，所以说
它是偏财运的同时，也会给我们人生带来种种风险、考验、痛苦。在这其中，我们就会体会到不可描述的情绪和业力。总结的话，八宫它可以没有，但是我们不能没有二宫。缺少了二宫，我们的生活总会缺乏一些安全感。另外，八宫也可以是我们人生的终点，所以它也被称为死亡宫。那么39宫这一条轴线呢，3宫它是一个看似不起眼，却在方方面面必不可少的宫位。它是我们整体学习的过程，包括想法、信息、语言等等，更加倾向于具体的心智。而9宫呢，它是一种抽象的心智，包括像理念、知识体系等等。所以我们会在3宫的领域体验到收集信息的过程、逻辑思考、表达，还有输出个人的想法，以及我们如何处理他人带来的信息。我们也会透过3宫观察、模仿他人，从他人身上学会如何表达。3宫也会是我们和周遭同龄人的关系，比如说像邻居、亲友、青梅竹马、同学等等。那这一条轴线也会拓宽我们的知识面和行动范围，包括短途旅行、长途旅行、各种道听途说、译文趣事。而9宫呢，它是一个代表真理的位置，所以我们人生的意义就由它来体现。如果缺少了意义，那么人生中也许会感觉很乏味。这就是为什么9宫也指的是我们人生的方向、使命，或者说你人生旅途的目的是什么。它会带来一种高维的视角，或者说高等智慧。这就是为什么9宫往往也和高等教育联系在一起，因为这个时候知识不再是碎片化的，而是一整套体系。所以9宫往往和知识、宗教、哲学挂钩。当你所经历的事物上升到哲学的高度，你就能在里面找到人生的意义。39宫联合起来就是一个人的综合认知，认知是相当重要的，无论在个人成就、人际关系里，都是一个人格局的地板和天花板。4宫呢，是我们的原生家庭、家族、根基以及自我的内在归属，也就是我们的私人生活，包括婚后的小家庭。所以4宫的影响是贯穿一生的。原生家庭会影响人格的成长，对个人的性格、行为、心理有着深远的影响，有时候也会影响一生的幸福。因为4宫其实是一个心理宫位，一个人是否有着安定的境遇、满足的心态，或者说来自生活的小确幸，都离不开它。这也是为什么4宫会一直影响我们到晚年的原因。如果一个人看似锦衣玉食，但生活一直没有安定感，到处奔波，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有福不会享，那就可能是4宫的缘故。而它的对面10宫象征着我们的仕途、格局，还有和社会的关系。4宫和10宫相当于一个主内，一个主外，形成了完整的社会分工模式。所以主外的10宫往往就带有公开的含义，是希望呈现在众人面前的样貌。而主内的4宫呢，则是关起门来私下最真实的自我。4宫和10宫的轴线也是天底和天顶的轴线，所以它无比重要，相当于是我们人生的根基和高度，决定了我们一生发展的路线和你从原生家庭中带来的东西。5宫呢，在我看来是一个辅助的宫位，在人生基本需求满足后叠加 buff 的一个宫位，也就像是马斯洛需求理论中的高层需求自我实现。5宫或许不是那么直接具象的回馈，但是会让我们的生活充满了快乐、渴望、创造、爱还有放松。字面上理解，5宫包含了子女、爱情、兴趣爱好等含义，这些人生项目都是需要一些创造力的。5宫呢，会让我们人生变得有光彩、乐趣还有意义。比如说你会找到自己真正感兴趣的爱好，或者说感受到完全投入一件事带来的乐趣，它会让你的生活充满了热情与活力。但是如果没有5宫的加持，我们的人生可能就只剩下了责任还有索然无味。所以5宫也关乎到我们内在的小孩，也就是青春不老去的部分。这种赤子之心是可以投射到下一代身上的，也可以在岁月的洗礼中始终保持着纯净自我的独特性。而它的对面11宫代表了我们超越自我独特性的部分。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走出小我，需要去融入更广泛的群体组织。只有成为群体的一部分，我们才能找到更广泛的认同。
就比如说一个社会中的公民意识、人道主义、道德感就是很好的例子。11宫里面我们也会看到形形色色的社会关系，因为它是10宫下一个宫位，所以我们就会在11宫里面体验到各种各样的社会关系网，还有萍水相逢的人，或者进行各种项目的时候需要的人脉基础。那么6宫它是一个工作宫位，也是日常生活，概括来说就是柴米油盐。6宫本身是具有凶性的，它是我们生活中逃不开的责任、服务还有琐碎，比如说像做家务，为了维持生计不得不做的一些劳动。没有这些列行公事，或许我们的生活就是一团乱。所以呢，6宫是一个没有办法随性而为，充满计划还有强制性的宫位。但是也有很多人是可以减轻6宫带来的重复性和劳动性的，比如说像雇佣保姆、员工等等。那在这个时候6宫就投射到了对方身上，所以6宫本身也是有下属的含义，我们和下属的关系也会由6宫来体现。那么它还包括像小动物健康等等，所以6宫本身是很身体力行的一个宫位，本身就掌管了我们的体能，它和12宫可以合并成一条掌管身心健康的轴线。它的对宫12宫是最玄奥的宫位，如果说8宫是我们生命的终点，那么12宫就是我们灵魂的终点。在这里就不会有自我意识了，而更多是个人潜意识和集体潜意识，可以说是你命盘的仓库，保管了这些记忆碎片，或者说可以传承到下一世还有后代的一些基因信息。那么12宫它可以代表是业力，你带着何种业力或者福报而来，都可以从12宫里面看出端倪。所以它本身也有小人的含义，因为这是命运不可见之手，或者说看不见的人事物背后的作用。所以讲完了12宫，我们已经知道我们的人生大致包括了哪些元素。分类来看，可以包括有生命的和无生命的领域。有生命的比如说像亲密关系、子女、父母、下属、上级、宠物，还有一些萍水相逢的缘分和我们自己。无生命的领域比如说像金钱、事业、身心状态、认知系统、人生中的福报业力等等，这些就构成了完整的圆，也就是我们的一生。那么接下去的部分，我们就来讲一讲如何利用这些元素来布局我们的人生，过好这一生。今天这期视频，我不会从流年的角度来分析如何布局，而更着眼于本命盘中先天的人生策略。所以根据这些有生命和无生命的部分，我们可以大致归纳为6个人生面向，分别是身心健康、知识和认知体系、人际关系、社会地位、物质积累、价值体现，刚好可以对应我们星盘的6个轴线。这每个人生面向都是我们在一生中需要去通过的考试。也许有的人在某个领域分数会很高，有傲人的成就，但是呢，在其他领域不及格。还有一些人呢，可能都是平平淡淡，但是没有太大的缺陷。毕竟人无完人，我们每个人都会有自己擅长和不擅长的领域，但是最终分数的高低决定了命盘的格局大小，而且分数并不是越极端分化越好，这就相当于考试出现了偏科，可能会在其他领域感觉损失很严重。因为当你活出了满足自己期待的一生，无论其他分数如何，你都会欣然接受，或者更容易从中获得满足感、幸福感。幸福感是一个很主观的指标，每个人的定义可能都不会相同。比如说，有的人会觉得社会联系很重要，譬如像和配偶、家人、朋友、同事，还有更广泛的社会网络关系，会给盘主带来幸福感。那还有一些人呢，会觉得财务收入是最重要的，良好的财务状况才会显著的提高盘主的幸福感。所以活出怎样的人生取决于我们的期待，你希望自己的人生是什么样的，这是最重要的。所以这也是我们需要去规划人生的第一步。其次呢，我们知道的是各个人生领域其实不是互相割裂的，恰恰相反，他们会彼此关联。比如说像一宫，它的6合宫位是3宫和11宫，4分相的宫位是4宫和10宫，3合的宫位是5宫和9宫等等。那这就可以理解为你的兄友和你是一个肩并肩的互动关系，彼此互相成长。你的家人长辈会对你形成某种制约，但是也是你人生的灯塔，
不过在成家立业的这个过程中，一定是需要你去妥协部分自我的。他们既让你失去自我，也会成就你成为一个新的自我。你的子女还有你的信念、理想，会是你自我投射的一部分，是你个人的一个延续，你会从中看见你自己。所以呢，这些看似不相关的领域，实际都有暗中的联系。那么聪明的观众应该猜到了，要过好这一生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学会从不同的宫位，也就是人生领域里面搬弄资源，也就是借力打力，或者说锦上添花。比如说一个盘主，他先天不擅长理财，但是如果夫妻宫长势特别好，那么就适合寻找一个身材能力很强的伴侣，或者说交给伴侣理财，都是不错的选择，会显著降低他本命盘中的弱项，拉升整体分数。那么说到我们人生6大领域的关联，首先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身心健康，它可以说是你人生方方面面的基石，能走多远，能承接多少福报，或者跨过多少业力，都取决于它，也就相当于是我们的福德。其次是知识和认知体系，就如同之前分析的，这个领域很抽象，但是无处不在。所谓认知决定命运，认知是可以影响你很多观念，比如消费观、择偶倾向、工作选择、成就高度，乃至重大人生抉择。认知相当于是你人生的一个宝贵的工具箱，无论发生好事还是坏事，你都知道怎么用不同的工具去面对和解决。所以占星师的角度来看，提升知识和认知体系是仅次于身心健康的板块，它可以显著带来人生分数的跃升。那么说到人际关系，我们会在一生中拥有各种各样的人际关系，包括六亲、萍水相逢的缘分，以及我们和自己的关系。人际关系中可能是幸福美满的，也可能会有各种缺憾。阿德勒曾经说过，一切烦恼都来自于人际关系。不过正是因为有烦恼，才会出现牵绊和缘分。人际关系不只是由情感构成的，而且还有知识和认知体系、社会地位、物质积累，也都是影响人际关系的重要部分。比如说，盘主的社会地位会决定他认识的圈子，知识和认知体系会决定他用何种方式去经营关系，乃至选择志同道合的朋友和伴侣。物质积累也会影响他如何处理付出和回报的议题。所以要在人际关系板块获得满足感，我们也可以提高其他领域的分数，渐渐打开我们社交的门槛与提升经营关系的智慧。那么人际关系也会和身心健康相互影响。对于社会地位的板块，是我们终身奋斗的目标。也许有很多人会功成名就，有的人芸芸众生，但是提升这个领域，我们是需要借助人际关系板块的力量。你所积累的关系无疑会在关键时候给你雪中送炭，这就是广结善缘的重要性。在贵人的帮助下，结合自身努力，将会更容易获得成功。物质积累板块可以说是社会地位的延续，我们一生中的物质享受、物质的厚度都可以由这个板块来代表。当有了一定社会地位，财富自然而来。良好的人际关系也会为我们带来各种各样的资源和钱财，为我们添砖加瓦。而恶劣的人际关系则可能会带来破财。最典型的例子，比如说像离婚，一段错误的婚姻不仅有身心健康的损耗，而且也会带来金钱的破损。最后，我们知识和认知体系也会影响物质积累，不仅是良好的教育带来工作机会，更多是影响我们的金钱观，比如说如何合理的运用金钱，规划人生中需要的开销，以及各种大事情的预算。我们也会更明白何种人事物值得投资等等。其实物质积累的板块也包括了我们精力管理，这可以显著增加你人生的效率。所以认知板块和物质板块是息息相关的，它们可以让你变成一个聪明的投资者。最后是价值体现，这个板块非常的抽象，它是集大成者，只有前面的领域完成了，才会慢慢开启的最终大 boss。它是基于人生稳定根基后对方方面面的综合评分。价值不一定是很高的回馈，可以从平凡的点滴中体现。比如说，你可以从人际关系中感受到价值。例子像是一个母亲为了家人做了一桌美味的饭菜得到称赞，就是一种价值的体现。在工作、财富、知识领域都可以体现出价值。我们现在的生活很多元，有种种渠道可以展现价值，而它会为人生带来意义。
让你的人生更有丰富度。价值和身心健康板块也会相互影响。那么有些盘主可能人生中不是每个领域都要去经历一遍的。典型的例子，比如说像丁克族、不婚主义，他们就不会去经历子女和婚姻。这些盘主也许不会体会到子孙绕膝以及举案齐眉的感受，但是会在另一些领域体会人生。这没有好坏，只是人生的丰富度不同而已。只要本人不觉得后悔，那就不是差的选择。应该说，经历越多领域的人生越有厚度，经历越长的人生越有长度。比如一个人如果真的婚姻宫很差，没有办法找到称心如意的伴侣，或者说缘分浅薄，那么选择不结婚反而是他减少内耗的最优选择。如果说减少一些人生的消极体验会带来其他领域更多的投入乃至分数，其实也未尝不可，因为这也是另一种成全。另外就是我们这些人生板块互相关联，有时候也会带来正负两种能量的影响。比如人际关系既会给事业带来好处，也有坏处，那这时候很多人就会陷入纠结，到底应该如何取舍。这个剧情其实就有点类似于不入虎穴焉得虎子的感觉，如果势必要损失一部分来得到另一部分，其实未尝也不是一种人生的礼物。关键是得到和失去的比例是多少，损失的是不是自己最重要的东西，以及得到的是不是自己最终想要的。如果说都能满足自己期待的话，那么就应该多看看得到的部分，而不是空着的那半杯水。当我们学会串联人生不同领域，借助力量减少内耗，那就相当于你在先天命盘的基础上增加了 20% 的分数。比如你先天命格可以打70分，在这顿操作后你就可以过上90分的人生。当然这90分不是和成功人士去比，而是你心目中的90分。巴菲特曾经说过，人生就像滚雪球的游戏，最重要的就是找到湿的雪跟长条坡道。我们的人生就像是一个养成计划，除去了我们没有办法改变的基因、投胎、环境等因素，我们可以从身心健康板块开始，一步步发展、爬坡、积累，慢慢就有了生命的厚度和长度。那么分析那么多，我们也来总结一下过好一生需要的元素。首先需要生根栽培，它可以是一段关系、一个爱好、一个事业，或者是我们可以找到意义的人事物。其次，我们需要串联不同领域的资源，让他们互相声望、互相帮助。人生呢，就像一个公司一样，当你把各个板块链接起来以后，它就开启了自动运作。这个时候，你就会花更少的力气实现更高的效果，也就是用杠杆来撬动运气。第三点，我们需要珍惜每个幸福的瞬间。我们要知道幸福是相对的，没有完美的人生。第四点，我们要知道如何管理各个板块，把人生想象成一辆汽车。我们买到好的汽车还不够，还需要有好的驾驶技术，因为人生就是有时候很顺利，有时候很难熬。关于这个部分，我们以后在流年的视频里会再给大家探讨。最后，我们要去把握能够掌握的部分，对不可控的事物顺其自然，这样我们就能够减少内耗。所以回归到一开始，什么才是好的人生呢？那就是幸福、满足、不留缺憾的人生，真正体验到生命的丰盈，能够活出能力范围内最好的自己，以及拥有一定的生命质量。